大家注意看这架飞机的鼻子，是不是很显眼？你能猜出这是谁的鼻子吗？下面为大家介绍一下航班信息：机型，空中巴士 A330-300型机号 B1072，航班号 CH9068，从伦敦希斯罗回深圳，机号 B1072。大家搭飞机留意看看鼻子。大家看这架是标准鼻子，还是一架彩绘涂装的？深圳航空深圳号机号 B1017，这个降落怎么样？漂亮吧？好家伙，还滑面前来让我看，是吧？看到这鼻子，我真的好想笑，哈哈哈！机身颜色和鼻子反差太大了，猜出这是谁的鼻子了吗？我想这很简单，哈哈哈哈。